大家好，现在树叶快落完了，然后牡丹花的叶子也开始变黄，现在可以看一看它那个花苗多不多。现在满地都是树叶，这是一株粉红色的那种淡粉的那个颜色，下面这些都是和老树长在一起的苗，但是它自己会生根，所以是可以移栽的。现在有大有小。这样看起来，一个树下面很多，但其实有的是不能挖的，因为有的它没有自己生根，那种是移栽不容易活。今年粉红色的这个比较多，好像这两株是紫红色的那种。哦，它的那个新生苗比较少。数量不多，现在也是有大有小。当然，这种高一点的，如果能还有自生根的话，就比较好。这些都是20年以上的老树，所以它的这个牡丹的品种啊，是非常纯的。在开春和春天的时候，就有人私信问我啊，牡丹花苗有没有？那时候是它这些。要么就很小，要么就没长出来，有些是没有长出来的。而且春天移栽的话，死亡率极高。只有说秋天，秋天的时候它的存活率高一点，因为它可以，恢复的时间比较长。因为这样的话，牡丹后面它有一个比较长的恢复周期。如果是春天移栽，它的恢复周期太短。这都秋天了，叶子都黄了，红了。我发现我们家草莓竟然。结草莓了，这还在开花。啊，有些根本就没有结。它为什么秋天会开花结果呀？哦，这也是，会不会是气温太反常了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